车给你们审好了，1年1审哈。我刚刚把车审掉的，接着上期视频。现在老车都是1年1审，没有1年2审的那个说法了，新政改变了。95年的蒙特罗 V43，我知道这个车你们在等着我的一个测试的视频，我把它试好给你们看看这个车。蒙特罗 V43号称越野界里面的强悍者，我们来看看它的性能究竟是怎么样的。光刀的后桥开的舒适性相当好，比 V33都还要好，什么异响都没有。3.0 24气门的发动机，好开这个车就是，但是在好开的前提下，也是有我们的功劳，就是准备、检修、打理。进非铺装路面，去场地上试一下，给大家看看。非铺装路面，我们主要是看它的一个底盘异响情况，把油门蹬到40码，看看非铺装路面没有异响吧，老铁们，你们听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。今天我们主要是试一下它底盘的状态给大家看。这个车之前我测试过越野给大家看的，我们试一下它底盘的异响。我选择从这边上去了，一点异响都没有。现在车辆的倾斜度，光刀悬挂的好处就是这样子，开得挺舒服的，在这些地方。我们顺着沟底走，升高了底盘以后呢，通过性相当好，都是交叉走啊，这片场地，大家听它的底盘声音。今天我们主要是听底盘声音。这个车之前我爬过陡坡，给大家看过了。只有在这种极端的交叉走路面，才能体现出底盘的状态。在这种场地都没有响声的话呢，在铺装路面就更没有什么响声了。发动机声音各个方面也是运行的挺好的，杂音也没有，行走自如，如履平地。V43蒙特罗这个车真的不错，它的舒适性真的挺好，比 V33都好。因为是光刀悬挂，它不是后置钢板。还是老车好开啊！我再绕它一圈，我没有系安全带，在场地上不用系。车速慢，同时呢也方便我探头出来观察前面的路况。现在我不说话了，我们好好的听底盘的声音。然后呢，我在这边
把它倒上去。哦，轻松就倒上来了。这就是蒙特罗 V43这个车的一个性能了。车我们审好了，1年1审，现在底盘没有任何的异响了，发动机也相当安静。现在发动机是大速的工况，大家听声音，声音很小，工况相当良好的一个状态。从这一边的交叉轴一直到这里，然后呢前进也好，倒车也好，那个底盘的紧凑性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大家可能更多的喜欢这个车的，也就是等待我的这一期测试的视频。这么威武霸气的一个蒙特罗 V43，一大经典，还是老车，耐用啊，28年的车了。好了，如果说大家对它感兴趣的，欢迎大家在视频的下方留下你们的评论，或者给我私信。关注我，每天和大家分享不一样的纯硬派4驱越野。我是陈林车世界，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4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爱玩越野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